我说校草是叶琴，校花是雨桐，大家没意见吧？你别乱说。就是啊，信雅才是校花。哎，哪有，雨桐比我漂亮多了，尤其是这鼻子多高挺啊，在哪里做的呀？没想做。原来是整的啊，怪我就说嘛，就你那基础算了吧。我就开个玩笑嘛。好了好了，我们来讨论一下什么。哎，我也喜欢喝这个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给。对不起啊，雨桐，我刚刚说话没过脑子，你别放心上。没事，那我们就是好朋友啦。嗯。一起知道我愧疚，叫我给你送饮料。原来你也喜欢喝这个啊？嗯。他这么了解你，难道我们只是邻居？哎，你刚入社团，人都不熟。周六我带你认识一下，以后好办事。走了，拜拜。我觉得你比他好看多了。你乱说什么？你好，雨桐。学长想认识你好久了，你们好好聊。哎，近看感觉你更美了。雨桐，要不要做我女朋友？你放手。哎你。这就是你说的雨桐有危险。雨桐，你听我说。不用解释了，我理解的。信雅那么好看。不是的，在我心里你才是最好看的。就算你鼻子，我不是。够了，去追求自己的幸福吧，不需要因为怜悯一直陪着我。不是怜悯，从来都不是。雨桐。之前不是说想追她吗？高攀不起，人家哪看得上咱这样的呀？不好了，到底谁在造谣你啊？来了，哎，来了来了！是不是他？是不是他？是不是他？太过分！原来是真的呀，装什么清高？你闭嘴！我原来觉得是真的，真的是真的。整得好看不就行了，别管他们。不过这照片是怎么传出去的呀？我不知道。没事，我会帮你的。嗯。要说哪呀？就说他流行者出来，你照相吗？我是最美的，你都别说了，这人见怎么会这样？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没把你鼻子撞坏吧？你，雨桐，监控找到了。这不是雨桐，从来没想过你会摊开我的大麦给全世界看。